到这个今天我才知道啊，原来夏天开空调不是26度最省电的。之前啊我们都做错了，多亏啊就是来我家修空调的这个师傅告诉我的，我赶紧啊就是迫不及待拍个视频告诉大家，分享给大家。这一回啊空调修的太值了，空调用了这么多年了，我到现在才明白，原来我们啊一直以为啊空调开到26度，身体啊感觉是最舒服的。也是最省电的，其实啊，我们一直都做错了。今天呢，多亏了这个来我家修空调的师傅，他告诉我的。我这可是就是花了600块钱才换来空调师傅的经验。尤其啊是家里边有老人和孩子的家庭啊，你看完这个视频，应该会让你啊长知识，受益匪浅的。这眼看啊，就是马上都要收麦子的季节了，大部分地区啊气温都将会达到这个40度，是不是？空调啊使用也会越来越频繁了。这个电费啊，可是一笔不小的开支了。只要能够做到以下3点，保证啊，你不仅能够感到舒服，还能省下不少电费钱。这首先啊，就是有一部分人啊，认为空调开一会儿，等室内温度降下来，就把这个空调关了。热的时候呢，再打开空调。其实啊，这样是很费电的，因为每次我们打开空调，它这个压缩机啊，就会以最大的功率在运行。也是以最快的速度来降低你房间的温度。假如我们啊开一会儿关一会儿，这个压缩机啊就会频繁的启动，消耗这个电啊也是巨大的，非常费电。其次呢，当我们啊回到家以后啊，室内的温度也是比较高的。如果我们直接开到26度，是不是那就等于啊小牛拉大车，是不是老费劲了？它也拉不动嘛，是不是？那空调也是一样的。室内温度啊本来就高，你再开到这个26，是不是容易啊损坏这个压缩机？我们应该啊先把这个空调温度调到最低，是不是？这样呢就能够让室内的温度迅速的降温。当我们啊就是感到这个凉快以后啊，再调回26度。因为啊空调大部分它都是变频的，是不是变频空调嘛？当这个室内的温度达到26度的时候，它会自己调节，我们就不用管它的。最后呢，我们再来说说晚上睡觉的时候吧，空调开到28度、29度才是又舒服又省电的，而不是26度。因为白天啊，一般都会调到24到26度，身体感觉非常舒服、非常凉快。但是到了晚上就不太一样了，我们的身体啊体感就会下降。人们啊活动也少了，是不是？温度啊你再调到26度，你就会感到冷。尤其啊是我们睡着以后体温下降，你再开26度就不太合适了。特别是啊老人和这个6周岁以下的孩子，很容易啊使他们着凉，引发高烧和感冒。我记得啊就是我同学家的女儿就是这样的，经常啊就是半夜2、3点开始发高烧，开始感冒。就是本来以为啊她就是怎么说呢？没啥事情的，但是啊，经过几天发现，就是赶紧把空调关了，立马送医院打点滴。所以睡觉以后啊，你空调开到28度、29度，那是最舒服的，是不是？也是最省电的。老人小孩子呢，他也不会着凉感冒，温度不高不低的，是不是？你就算不盖被子也不会着凉。那屏幕前的朋友们啊，不知道你们这个夏天啊，这个空调开多少度，觉得合适、凉快、省电呢？有不同意见的，可以在评论区啊讨论一下。好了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